Hello everyone, welcome to today's morning English. This is January. Hello everybody, this is Summer. 欢迎大家收听今天的早安英文。Hello, welcome to Morning English. 早安英文呢是一个为大家免费提供英语教学的频道，每天都会更新。如果你想获得关于英语听说读写的内容，我们都会在这个频道更新。我们的目标是帮助全球的华人学好英语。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记得给我们订阅哦。另外，点开小铃铛，这样的话就不会错过其他任何学习视频啦。对了，如果你想获取本节课的完整版笔记，在视频简介或者评论区领取哦。你也可以给这个视频点赞，点赞就相当于自动保存啦。Jen， 你还记得你第一次坐飞机的经历吗？ Take the plane 大概还记得一点吧，印象比较模糊了。我记得我小时候第一次坐飞机好像还闹了一点笑话。我上了飞机之后呢，觉得有点闷，就对旁边靠窗的阿姨说，阿姨你能帮忙开一下窗吗？我当时完全不知道飞机上的窗户是打不开的。你很像王宝强停一停停一停。那今天的节目我们就来教一教大家在飞机上有哪些必备的口语表达。那我们刚上飞机过道的时候会比较拥挤，会有前面的人在过道放行李什么的，那我们想让对方让一让，借过一下，应该怎么说呢？We can say excuse me, may I go through? Excuse me 这个短语在飞机上特别好用。比如我们需要空乘的帮助，当他们从身边快要走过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说 excuse me 来引起他们的注意。对，就不要说 A 对吧？对。然后在口语中其实还有一种缩略的表达，就是 excuse me. Right, so excuse me, may I go through? 那么 may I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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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我们今天第一个表示请求的常用句型，表示我可以怎么样吗？对，如果想说能让我过去一下吗？大家就不要直译成 May I go or Can I go? Can I go 就说我能不能走。这里如果我们想说能不能过去，会用 go through. 所以穿过通过就是 May I go through? 能不能借过？对， May I go through 也就是借过的意思了。Right， 那我们找到了自己的座位，需要把随身行李放到头顶的行李架上。像我的话呢，个子就比较小，就可能需要别人帮忙放一下。那应该怎么问呢？首先，如果你不知道这个行李架怎么说，你可以用到这样的表达 Would you mind helping me put up my luggage? Would you mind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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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我们今天第二个表示请求的句型。你介意怎么样吗？后面它一般接動詞 ing 形式。你介意帮我吗？ Would you mind helping me? 对，然后这里把行李放上去，放上嘛，所以是 put up my luggage. Would you mind helping me put up my luggage? 那头顶行李架应该怎么说呢？它是两个词组，首先用的是上方的 overhead， 然后呢储物那种柜子嘛叫 bin， 所以 overhead bin 就是飞机上的头顶行李架。那如果我们想要请求别人帮我们把这个行李放到头顶行李架，就可以说 Would you mind helping me put my luggage in the overhead bin? Would you mind helping me put my luggage in the overhead bin? Of course. 就是你能帮我把行李放在头顶行李舱内吗？对，所以像你如果个子娇小，你这两句话是不是经常用？对，非常实用的两句话。那 Summer， 如果我想跟其他乘客换座位的话，应该怎么说呢？因为像我的话，我就特别喜欢靠窗的座位。大家都喜欢靠窗的座位可能是你和你的家人没有被分到同等排的两个地方，你会想跟别人换座位，对吧？ Okay, so here you can say Do you mind swapping seats with me? Swap 就是交换的意思，特指一物换一物。Swap seats 也就是交换座位。 SWAP swap 就是交换。除了这个呢，我们还可以说 Do you mind switching seats with me? Switch 有电路开关的意思，但是它在这里是做动词，也表示交换。 So we can say swap seats or switch seats. Right. 那上飞机之后像你，我觉得你可能很容易就饿了，你自己也没有带食物，然后飞机餐呢也还没有开始送。这个时候大家其实可以主动的问一问空乘有没有食物。 Right, so you can ask, Will there be any more meals before we land? Will there be 也是一个问还有没有什么什么东西，一个特别万能的句型。对，比如说你去商场买你喜欢的裙子，可是已经 sold out 卖完了，那你这个时候就可能想问一问，之后还会不会有你就可以用这个句型问 Will there be any more dresses like this? Right. Will there be any more meals before we land?
那这句话里面我们要注意 land 这个单词 land 做名词大家都知道可以表示大陆啊大地，但这里 land 表示是个动词降落 before we land， 也就是说降落之前还会有餐食吗？那如果我感到渴了，应该如何向空乘人员要喝的呢？ Here is simple. You can just say, Can I get something to drink, please? Can I get something? 就是向对方要东西似的，也是一个常用句型。句子结尾再加上一个 please 就非常的礼貌了。如果你还想更委婉一点 You could just say, Could I get something? Right. 比如说有的时候飞机上那个空调开得非常的冷，你就想多要一条毯子，那么我们就可以说 Could I get a blanket, please? Blanket 也就是毯子的意思。尤其是长途的国际航班嘛Right, you need a blanket to cover yourself. Right, especially when you're sleeping. 好，那我们今天学了这么多飞机上的实用表达，以后就可以从容的坐飞机了。Hello, welcome to Morning English. 早安英文呢是一个为大家免费提供英语教学的频道，每天都会更新。如果你想获得关于英语听说读写的内容，我们都会在这个频道更新。我们的目标是帮助全球的华人学好英语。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记得给我们订阅哦。另外，点开小铃铛，这样的话就不会错过其他任何学习视频啦。对了，如果你想获取本节课的完整版笔记，在视频简介或者评论区领取哦。你也可以给这个视频点赞，点赞就相当于自动保存啦。So that's all for today's podcast. This is January. This is Summer. See you next time. Bye.